清香軟糯，簡單易做。酥油兩手，取1湯匙甜豆沙，滾完成豆沙球，一共做6粒，放入雪櫃，直至用嘅時候先拎出嚟。3 gram 乾嘅艾葉碎，150ml 滾水，攪勻，蓋好，焗20分鐘。將過濾好嘅艾葉茶加入120gram 嘅糯米粉，攪勻，加入1湯匙油，搓油。粉團比較黏，用糯米粉做手粉，搓油成團。分成6份，取出豆沙球，搓滾完每一份嘅粉團，壓扁，按薄，按圓，放上豆沙球。右手將粉皮向上推，埋口，滾完，略略壓扁，按好，放入蒸籠。做好6個之後，滾水落，中火蒸10分鐘。做好啦，又香又靚。